望李白，译读，作者杜甫。士别已吞声，生别中戚戚。江南将未地，玉客无消息。故人日午望，明我中相忆。君今在路网，何以有无益？恐非平生魂，路远不可测。本来空林清，魂返关山客。落月满屋凉，犹疑照颜色。碎心破龙缺，无数雕龙蝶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